我们是学生会议体部，那我们现在来到真爱照护之家，然后访问这边的第一线人员。那可以麻烦两位先自我介绍一下吗？大家好，我是真爱日照的社工，我是碧。大家好，我是真爱的照服员，我叫曼婷。那就是因为我们学校的学生其实都在学校里，很少到那个像长照的第一线，那所以可以大概帮我们介绍像日间照护的一些功能，还有像日间照护的一些特色，还有就为什么我们会需要日间照护这一点。日照来说，其实是一个蛮新颖的一个服务。那其实我都会跟家属介绍说，我们就像幼稚园，那我们只是我们的服务对象是长辈，那我们有失智时的长辈。那其实我们的有一些活动，比如说像是有动态、静态，那还有分体适能，然后或是手工艺。那也有一些节庆的活动，其实这些活动都可以帮助长辈刺激他们的人际关系，那也有他们的认知功能。那其实对家属来说，因为其实你就想家属其实他们平常上班，那让长辈来这边，其实他们也会比较放心。再加上长辈自己的功能还是可以维持，其实这是对家属来说是一个最大的喘息的空间。对。就我之前有做一些功课，想说，像如果一般家庭是不是要做到给一些像让长辈们的身体功能可以维持一些活动，其实很困难。对，其实就如果说家庭功能来讲，因为他们其实没有那么多时间，也没有那么多余力去专心在长辈的身体功能，他们可能只能做到照顾。但是如果说要维持这方面的功能，其实是需要受过一些专业训练的老师人员。来持续性的训练才会有那个效果。那就我们学校的学生也就是有一些问题，那就稍微请问一下。那首先我们收到第一个问题是说，就是像您身为第一线的照护人员，您觉得工作中最辛苦或是压力最大的东西是什么？那你们觉得最有价值的东西又是什么？压力最大的话，可能就是碰到没有办法配合的长辈，就是比如说刚来，然后还不是很适应，然后我们也抓不到他的个性在哪边，就是怎么安抚他这个的情况，就是会比较困难，然后会造成我们的压力，就是没有办法安抚，然后他一直想回家，然后我们又怕说就是主管上面又他会给压力，然后所以我们自己的心理压力很大。然后最有价值就是成功征服了长辈，就是对，就是长辈就是很 OK， 就是很听你的话，然后你跟他说要参与什么活动，他就说可以，然后又很配合，就是我们的。因为像我们那时候有同学来做服务学习，就是刚开始可能就还没有办法，就是有点爱理不理，然后最后发现他跟你说拜拜，然后他就觉得很开心，所以像这样子，像就是可能有新来长辈，然后就是一次又一次的征服期，就是一次再一次的肯定价值这样。好，谢谢。那这样，第二题是，那像是对身为第一线的照顾人来说，你觉得这个环境体系遇到最大问题是什么？那就可能问题不管是对长辈，或是对家属，还是对执行照护人员，就这个最大问题大概是什么？我觉得对家属来讲，因为其实日照我们算是，因为你们有听过一条龙的服务嘛？因为你们都知道社区据点，然后还有日照服务，然后还有养护中心，就是24小时，然后护理之家。其实这是一个，算是一个病程的不同，那长辈会在不同的地方。对，那我们日照其实算是一个转运站，就算是一个社区据点跟养护中心的一个转运站。对，那其实我们会发现有一些长辈，其实他已经不适合在日照了。对，因为他的功能可能已经没有办法跟着我们一起上课，对，或是甚至用餐、如厕都需要我们服务的时候，那我们就会知道说，其实他会比较适合在机构。但是当家属没有办法接受机构的服务，他可能会觉得说，我不想要机构，就是想要他留在日照。可是这个就是我们中心跟家属会需要沟通的一个过程。对，我觉得这个应该算是。应该说，这个是最大的问题。应该说，这个体系的转换下，是不是可以有一些方式，可以让家属更多的选择？是因为像是台湾的这些体系，其实可以选择的东西还算蛮少的嘛？还是？应该是说，就是有一些家属他可能会不希望有24小时的机构，那看他是不是有别的选择。你说有些家属是不希望长辈24小时都在那个机构？对，他们不希望机构。
因为他们会觉得说，其实有些人对机构会有一些迷思吧，对，会觉得机构就是把长辈放生在那边，说难听点，对。那他们就是希望在日照，但是可能日照的功能又没有办法做到像机构这么的周全。那像现在有没有可能就是就是功能有像机构这么周全，但是只做日照这一块，还是这个比较难？现在有一个服务更新，它在去年才有，它叫做小规模多机，它其实就是以日照为主，对，然后它也有延伸，因为我们日照其实你现在看到都没有人嘛，因为长辈都回家，但是小规模多机它有一个礼拜会有几天，它是有晚上在这边夜间休息的服务，对，那其实是又更是日照的延伸，但是它又不像机构完全的住在那边。是有点类似喘息照护这个概念吗？对，有点类似这样的概念，因为其实这个也很吸引。在台中的话，其实也只有几间，目前在做。对。那如果像是这种日间照护在台中大概有几间呢？我们日间照护在台中，我记得14间到16间左右，对，因为其实都有陆续在开办。所以现在的状况就是像这种不管是日间照还是就是多功能这一系都是越来越多的趋势。对，因为现在政府有在提倡长照2.0，对，那长照2.0就会有很多类似这样子的服务。谢谢。那如果是有没有就是像是对长辈的话，就这些比较大的问题是在哪里？还是就是他可能被从家里送来这边会有一些抗拒之类的？这样我们遇过的长辈因为其实我们来这边的长辈，他们都会需要一些适应期。对，其实就像幼稚园，可能我们都上过幼稚园，那我们可能都会需要1个礼拜、2个礼拜的适应期。长辈也是一样，他来这边陌生环境，更何况是失智长辈。其实失智长辈来，他们会需要更长的时间去适应，不管是面对周遭的环境、人事物，其实都是需要给他们一段时间适应。对。好。第3题是说，就是想请问，如果你们以专业人员角度看来，就目前日间照护是减轻了家属负担，还是可能让家属对就是照护外包这种事情产生依赖，然后反而就是没有那么多的那个动机去学习一些照护的相关技能？就我的经验，我认为其实这个问题来讲，因为要看家属，对，因为这样子感觉就是，其实我们确实是可以大大减轻家属的负担。对，因为你想他们来我们这边，家属是可以放心的在家，不管是工作还是在家休息。对，那你说对我们产生依赖，应该是说对我们产生信任，我觉得会更加的适合。对，因为其实他对我们专业人员是很信任的。对，那当然他们说反而无心学习，其实这部分应该说，我们其实都会互相成长，我们跟家属学习，他们也跟我们学习。所以其实通常就是如果让家属就是轻松一点的话，他们反而会更有余力去学习一些照顾的技能，而且学得比较好。对，或是我们会鼓励他，因为像我们也会举办一些有点类似照顾技巧的讲座，对，然后就是邀请他们来。对，那其实一方面是聚集家属之间的一个力量，一方面又是让他们有一些新的知识。所以可能就是有蛮多家属其实是愿意学习，只是他不知道方法。那可能日间照护就也可以提供这一块，对，就是有点卫教的功能这种感觉。对，日照也会有提供像资讯咨询的这个部分。所以咨询的话，就是比较针对家属。对，家属或是社区民众。那像我突然想问题，会不会有家属对长辈突然失能或失智的心态转不过来？会啊，也会有。那这一块也是就是日间照护也可以帮忙的地方吗？应该说，因为其实平常如果说长辈家属来的话，其实像我们工作人员见面，其实我们会有一些简单的接触，那就会知道说，这个家属他的照顾压力很大，那我们可能会需要什么样的服务给他。那就像我刚刚讲，我们会定期办一些讲座，我们的讲座不只针对照顾的职能，我们还有心理的支持。对，因为你们有听过团体的讲座，团体的类似支持团体，对，我们就是可能几个人而已，然后大家就互相倾诉自己的照顾的一些历程，那其实这过程中是可以给他蛮大的。对，好，谢谢。那接着第4题的话，这可能有点尖锐，不过就我们有学生想要了解，就是像日间照护之后可能会需要一些人才投入，那所以说如果要把它当做工作的话，待遇可能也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一环，所以我们学生会对
像日间照护人员的待遇状况，或是他们的工作环境感到有点好奇。那不知道可不可以方便你们就大概介绍一下，就是大概就你们所知的介绍一下也可以。有工作率，其实我觉得他们主要想问的是待遇问题，就是待遇当然会跟工作内容有点挂钩啊。待遇的部分，应该说，你说现在普遍的，对，现在普遍对。现在普遍其实是这个照顾老师的薪水是很公开，你上网看，其实大概都可以知道，其实大概是25左右，对，25K左右。当然，因为长照2.0之后，他们一直在希望说，照顾老师的薪资可以提升。对，那当然这个是未来有渴望薪资可以提升。对，因为就25K，我觉得我还有点小惊讶，好像有一点，以工作内容感觉有一点低了。因为你们那时候自己来做服务学习，觉得面对长辈其实还算是一个蛮幸福的工作。应该说这就是照顾老师他们特别的地方，伟大的地方。对，因为其实他们不只是因为待遇，其实他们也是抱着对这个工作的热情，再加上还有对长辈的尊重，所以他们才会愿意投入在这个职场上。对，谢谢。那接着就是像目前日间照护有没有什么觉得比较需要一些资源，像是学生计划投入或是政府的一些补助，还是就像是有像一些院校可以培养更多专业人士，然后来投入这一块？应该说这个方面其实这很广。对，如果要从微观来讲，然后是中介，那这个其实因为这样子下来的话，我认为日照比较需要什么样的资源？该怎么说？因为政府的补助，其实政府补助我们这边的长辈，他们其实也都有接受政府的补助。对，那应该说，如果以我的角度的话，我会希望政府可以多多的鼓励我们现场的照顾人员，不只是照顾人，还有老师。对，其实这个也是在未来长照2.0非常强调的一环，对，就是人才培育的部分。对，其实我也是很期待未来长照2.0，希望可以把这一块，不管是待遇、薪资，或是社会形象，或是工作内容，其实这些我都希望说，借由长照2.0是可以做一些更有效的提升。对，好像我的印象是长期照好像也是最近比较才开始有在讨论的议题，之前好像都没有什么想到这一块。对，其实是因为你们有听过长期照顾10年计划吗？对，长照10年计划就是因为是在107年开始就结束了，就107年就结束了，所以他们为什么叫做2.0？就是长期照顾10年计划的第2版，就是2.0的意思。所以最近为什么又开始炒作出来，就是因为107年到了，对，所以大家又开始在讲这件事情。那其实因为随着高龄化的时代来临，其实这个问题确实是需要被重视。那如果像是有学生计划投入，会比较好吗？因为像我自己觉得是我们服务学习有点像是来过水这种感觉，所以不知道会不会对像你们的中心可能会有一点负担之类的。是说像是你们？对，就是像我们学校的服务学习。应该说，其实我们都非常欢迎学生加入我们这个行列，因为其实你们来对长辈来说，因为充满新鲜感，再加上你们有很多 idea 是我们这边老师可能平常没有想到的，其实我们也是在跟你们互相学习。对，那其实你们来我们都非常欢迎。因为像对我们而言，就是如果我们没有来服务学习，其实也不太会清楚第一线，就是不太会看到第一线的状况，因为毕竟学校其实就是充满着年轻的气息，所以也很少看到有一些长辈在学校。所以想说，就是如果就是服务学习这是一个互利的状况，那其实真的还蛮不错的一点。对啊，其实因为我们那时候有在讨论，是担心会不会就是像我们来就可能就几周，可能1学期就这样没了，这样会不会对你们就中心会不会像是造成一些负担或是一些就之类的，就比较担心这一点。应该说，其实对我们来讲不是负担。我觉得学生来学习，你们愿意来学习，
然后我们又有这个机会给你们来这边服务，其实我觉得这是非常好的一个管道。所以就我认为，我不觉得这是负担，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公开、非常好的一个模式。对，好，对，只是我希望说同学来。是希望说你们是真的是抱着热忱要来服务，对，因为你们也知道你们就来几周而已，所以你们就认真的那几周，好不好？对，然后也是希望说你们带的活动啊，其实是对你们有帮助的，对，因为你们自己带活动，你们是，我希望你们这几周下来是有所成长，不是说你们只是为了来而来，那就失去这个意义了。其实以我们就来这边服务学习，就同学有讨论过，其实多数真的。就算真的没有学到什么，还是至少知道原来第一线是这个状况。我觉得至少给自己对第一线建构一点概念。我觉得对我们，因为我们学校是那个就是医学大学，其实可能未来蛮多人会和长照这一块有一些接触，不管是医师啊、护理人员还是复健师什么都是。好，谢谢。那最后一个问题是，就有同学想说，就是像有一些国外会有一些像是主题式的照顾机构，就是有些老人他可能年轻的时候可能是在农村长大，但是随着就自己的子女在都市就业，然后为了照顾方便，把那个长辈们接到都市来。那如果说有没有可能是建入一个比较像是主题式的照顾机构，然后让他们可以就让长辈们可以活在就是自己以前年轻的时候习惯的环境里，还是？不知道台湾有没有机会做到这一块，还是其实这一块也目前都还是一个理想而已。就有同学比较好奇这一块，因为其实我当初看到这个问题的时候，我也还蛮惊艳这个问题，就是怎么会想到这个？因为我自己对长照的刻画的想象是说，就是让长辈过来，然后因为我自己还没有那么老，所以我可能会觉得就是长辈过来，然后我会比较站在就是子女的角度想说，那就是。让子女不要那么担心，就比较不能在长辈的立场去想这个。那这个问题是，我觉得，他就这个同学真的是有想到，可能长辈会想要什么？那不知道就是你们的看法是什么？我可以了解一下主题式的意思。主题是有点像是就是他可能就因为台湾就是地区比较狭比较少，不过他可能的想法就是说，可能在一个环境里面。那我们这个环境可能就是一个见过一个农村的状况，有点像是主题乐园那种状况。那它的主题就是以农村，那长辈们就来就可以，可能就可以去就是可以活在他们自己之前年轻的时候比较熟悉的地方。就像有些幼稚园也会有一些像是城堡什么那种主题这样，对。应该说，其实这个来讲。应该他想要讲的就是怀旧，对，因为其实，在我们以前的那个年代，他们其实是务农的比较多，对，那他们看到的不是高楼大厦，他们看到的就是稻田，或是水牛啊，那他们是比较熟悉的环境，对，那其实，就这个怀旧来讲，我们中心有怀旧户籍，如果你们仔细看，其实有很多复古的，像我们后面有一个怀旧走廊，如果可以，你们可以去拍，对，然后上面我们也会有一些绘画。但是画有关他们时代背景的一些人事物，其实这个来讲，他们其实会觉得我们是用营造出来是一个他们熟悉的环境，对。那当然，我们的课程也会针对他们熟悉的环境去做搭配。比如说，有一些长辈他会捡豆子，那为什么要他捡豆子？因为他可能过去务农，对这个分类的一些生活训练，应该说是剥菜那种切菜，然后剥植物，类似这种，其实他们都会很熟悉，因为他们以前就是做这种事情，对，所以我们就营造那样子的环境，然后请他们做那样子的课程，其实对他们来讲，应该就是回归到所谓的主题式的照顾。就是可能没办法搬到乡村，但至少可以让他们做一些他们年轻的时候常来做的事情，这种感觉。对。可能像我们这个年代就不一样，我们可能就不是菠菜了。对。然后我们听的歌一定也是很周杰伦的歌，可能对我们的小孩来讲，可能那是非常古老的。我想可能我老的时候就不用怀旧啊，拿一台电脑给我，我就可以玩一天。那就很好照顾，大家全部都电脑课。可能很快就那个身体机能失能。就是手部的精细运动只有手部而已。好，那就大概这个问题。好。那这样我们就等等可以拍一下，就是中心的一些那个，可以啊，对。